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一个在以前在印尼、马来西亚以前的老人家呢乃至咳嗽的秘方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准备3粒的西洋甘蓝，要准备这3粒甘蓝呢，不可以熟的，一定要青的哦。熟的是黄的那些就没有效，一定要青的。这种黄色呢就是已经熟了的，就不能治咳嗽，一定要青的。它最主要是那个青色的，它的籽，它越酸呢，对咳嗽越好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3粒的西洋甘蓝，然后我们来洗干净。因为甘蓝呢，它外面有一层皮，灰色可色这样子的，我们把它洗掉。这个甘蓝呢，还有一些洗不掉的，我们就拿小刀来跟它抠掉。然后你可以看这个已经抠好了，已经清洁了，没有肮脏的地方了。然后我们就来切成一块一块，中间这种子的这个芯呢，让它拿出来，只是要它外面的肉，西洋甘蓝的肉。然后我们一粒一粒慢慢切，要切3粒，切好了呢，然后我们放进那个果汁机里。你可以看这里已经是切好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芯拿掉，它的种子拿掉，然后我们放进那个果汁机里。果汁机呢，像我这种果汁机搅出来也是可以。还有一种现在新款的慢磨的那些有时对怕吃酸的人呢就很好。怕吃酸的就用那些搅出它的水拿来喝。然后我这个呢是用果汁机搅，如果是用慢磨果汁机就不需要加水，只需要加一点盐就刚刚好，就可以来这样子喝。我这个如果是没有水呢，它搅不到，所以我必须要加一点水下去，然后来搅。因为真正来讲呢是不需要水的，掺一点盐这样来喝，对那个咳嗽就很有效。因为我这个就没有那个慢磨果汁机，我就用这个搅果汁机来搅给你看，掺水已经搅好了，是这样子的大家有看到吗？是这样。我这个连渣一起吃的，如果你怕吃酸呢，不要渣的呢也是可以，只喝它水就可以了。你可以看我这个，你看底下有渣的，放点盐下去，1天2次，等于是1天2杯。甘蓝要6粒，要准备6粒来搅来喝。像我这种的做法呢，我是比较喜欢慢慢喝的。然后我们放一点盐下去，来搅均衡它的味道，酸咸的。这个就是在传统里面来治咳嗽的。如果你有咳嗽跟伤风感冒呢，做这种来喝呢，就很快见效，就不需要喝那些咳嗽药水。咳嗽药水呢，喝了会让你要睡觉了。如果你要做工呢，是最好的方式，就用这种来搅来喝，也可以帮助你提神，也可以帮助你治好你的咳嗽，而且伤风也会没有掉就这样简单。1天呢喝2次，有时早发现有咳呢1天一般上都是会好。如果咳了很久呢，可能要3天这样子才会好。这是一个治咳嗽的5秘方，喝了不会让你要睡觉，而且还会提神，还可以继续的工作，也可以强身，也不伤身，对身体呢非常好。就讲到这里，谢谢你的收看，新马草药自然医学，别忘了在下面订阅我，拜拜。